今天我爱的人结婚了，但还好新娘是我。首先，我非常荣幸可以请到在座的各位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身为一个小 I 人，我不喜欢隆重的婚礼，所以我尽量缩小来宾们的数量。所以在场的你们都是很重要、急缺一不可的。首先，我最想感谢的是我的爸爸妈妈，还有在天上的爷爷奶奶，谢谢你们30年来的养育，在能力范围内给我最好的。每次我妹妹抢我的玩具，我的爷爷都会带我去买冰淇淋。所以现在，爷爷不在了，只有你能带我去买冰淇淋。还有感谢我的家公家婆培养了一位有担当，可以让我依靠一生的男人。首先，我要感谢我的父母，成就了今天的我。很庆幸的，我的妈妈没有把我抛弃在那么医院外面的人。那个青色的垃圾桶里面，所以今天在座的每一位都是我很重要的人物，感谢你们上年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嘟妈咪 ，I know that I have a name called Jiu Mom. Which might be a shame for you doing my childhood, but not now. I become what I want to be.Thanks for your patience and support. Even though I'm not good enough, I promise you I will be support you in my time of my life. 住在天上的阿妈，很遗憾的你见证不了我们的婚礼。我后悔没有真正的向你答谢你对我的信任。当全世界觉得我是一个笨小孩时，只有你一直觉得我是一个有用的、聪明的乖小孩。就算我考试考0分。你每次还是会偷偷把糖果塞给我，或者给我钱啊，让我别放弃。希望下辈子我还能成为你的孙。今天你们终于携手步入了婚姻的殿堂，我为你们感到无比开心跟祝福。我相信你们的婚姻一定会幸福美满，白头偕老。然后快点生一个宝宝给我玩。因为我想对新郎说，希望你能一直一直的呵护他，成为他这一生的避风港。然后同时间呢，我也想要对新娘说，恭喜你在今天解锁了新的身份，成为漂亮的人妻。今天我的女孩在大家的祝福下呢，成为幸福的人妻。很幸运我成为你们的见证官，祝你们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以爱之名，以余生为妻。更重要的是，早生贵子。Like the way you do Hello， 李先生，恭喜你娶到了梦寐以求的女孩。我也要恭喜我自己嫁给了自己爱的人。在我还没到新加坡工作时，我们都是处于远距离的恋爱，每次的吵架都会质疑我们之间的感情还有未来，感觉一直在跟手机谈恋爱，没有安全感。还好你没放弃我们这段感情，每天都会有 video call。还有一有时间就会飞回来看我，就算只有短短的那2天，对我们来说真的很奢侈。我们坚信着熬过远距离就是一辈子，所以才能到了这一天。我的老婆 Louis，今天是我们一起的第1694天，当中的3年是异地恋，可是现在我们会一直在一起直到永远。你每次问我爱你吗，
今天我要好好的回答你，这答案也会成为我永远的答案。我一直都爱你，而且这份是独一无二，无可取代。你是除了我爷爷奶奶及父母以外最疼我的人，只要有你在，虾就不会有壳，鱼就不会有骨，从来没有不耐烦过我，也没有嫌弃过我，接受我一切的不完美。有你在，我真的安全感满满，被你爱着真的很幸福。未来我们还要在一起面对很多事情，还会为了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吵架，但我希望你能主动认错，打不还口，骂不还手，打了左手送右手，总之你道歉吧，我会接受的。希望我们以后的生活温暖有趣可爱，我会一直爱你，忠诚于你，直到永远。今天我们正式成为了夫妻，而且我保证我们会白头到老，不管疾病或贫穷，我都不会远离你，守护你，一生我爱你。三黑、OK。